喂。你快递到了，来拿一下。好好好，我现在去取。那花呢还？买点好吃的，拿回来你就知道了。你就是好吃。拿回来，别回来了，回家吃饭吧。哦。还好没换。喂，妈，饭做好了，回来吃饭吧。哦，知道了。妈回来了，该渴了吧，来喝口茶再吃饭。好。妈，哎，这鱼都没动你们吃、我吃过了，来了两条嘞。咋这鲜鲜、你吃过了你不知道？我没感觉到。拿筷子尝尝。不鲜呀、你尝这。这里也不鲜呀、你再尝这一块。这。妈、你爱吃。不喜欢吃鱼肉，喜欢吃鱼头。傻孩子，没吃。